哎呀，这个狂风暴雨下呀，只能走人了。大家看看外面，这个雨，这个风，天哪，受不了了！天天下雨，没完没了，这根本就下不去车呀！这个。上周呢发洪水，就是把这段路给冲毁了。那运气还好，我们到达这里的时候呢，路已经修复完毕啊，临时道路已经铺装好了。那看得出来，冰岛这段时间的雨下的确实有点过分了啊！哎呀，天天下雨。我现在距离2024房车家族亚欧旅行的另外一个车友2.5公里，我们现在去跟他碰头。本来在一个山下面停着呢，一联系相距2.5公里。那个中国牌照，对，晋 K。好的，呀。他还在看我呢。放几天，说走就走。Hello 啊。哦，哎呀，啊。房车家族，交通朋友，喜欢就一起来。走路还很远的，我们离冰川已经很近了，前面那个更近，咱们到停车区观一下景。到此一游，我们的房车和冰川如此的近距离接触，去那里留下一个脚印。风怎么样？太大了。好嘞，好，可以了。大家感受一下这边的风有多大，车刮的直晃，7、8级的大风。哦，双手紧握方向盘。哎呦！吓死个人啊！哎呀，那老外加油站连个棚都不搭，我的个天哪，这是几级大风啊！车里直晃悠。你看那杆子，老公，你看加油杆那个杆子，看看加个油，衣服都得湿了。天哪，铁杆子都刮晃悠了。加油的那，你看那个柱子，你看那个，哎呦，太惨了，这就是冰岛。水是从哪往哪流呢？怎么感觉水往这儿流呢？海水往湖里面，你看它混在一起了，它在这个地方交汇，感觉这会儿海水往湖里面进水。啊，别的湖是没有。今天的晚餐简单吃一口，但是大家看看这个就餐的环境怎么样？打开房车的车门，看看家外面的风光，冰河湖，这个蓝色的冰在这个湖水里面，这种感觉非常的像南极。